点传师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进行导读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抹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碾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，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令物应机终不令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彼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眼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缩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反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亦惨，坐亦惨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缠坦坦，假扰毒药也显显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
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耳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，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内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寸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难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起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抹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晨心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柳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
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尽除匡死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刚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犬纸上生死劫。直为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放纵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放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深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截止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轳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旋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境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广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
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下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地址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沈一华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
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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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